第94集，我要和你夜饮。可可无语地看着二人，你们俩能不能滚？秦宇呲牙一笑，有啥事儿你说吧。我想要点护肤品，这里买不到，七区又太贵了。你回去之后托人帮我在凤北带点，那里便宜一些。可可的笑脸再次绽放出灿烂的笑容，行，你明天给我个单子，我让人帮你买。秦宇一口答应了下来。回头我给你账号，你把钱打过去就行。啊？还要给钱吗？可可瞪着水汪汪的大眼睛问道。秦宇一愣，你爸大官啊，买化妆品不用给钱？可可闻声摊开两只小手，我给你们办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们不该给点回扣吗？这也太不懂规矩了。秦宇看着对方无语，哎，不是，你大小也算个老板，你这样也太……再是老板，我也是女人，女人都抠的，慢慢你就知道了。差不多就行啊，太贵我可送不起。秦宇扔下一句，夹着裤裆就往外面跑，生怕后者再跟他提啥要求。众人走后，可可从行李袋中拿出自己携带的床单，铺在冰凉的床上，一屁股就坐了下去。数十秒后，可可拨通了父亲的电话。喂，爸爸。事情办得怎么样啊？一个和蔼的声音响起。都谈好了，第二次走货他们给先期款，秦玉压了价，我同意下降 10%， 但条件是他们每个月必须有20万的单。可以，已经比我预想的要好了。对方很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啊，你回来了吗？没有，今晚我在这儿住了。那边环境多差呀，为什么不回来？哎呦，再差的房子我也不是没住过，你不用担心，我明天回去。你告诉大哥啊，尽快给我赶第二批货。好，我催催他。那我洗漱一下睡了。早点休息啊，注意身体，别太累了。老爹很关心自己这个闺女。旁边的室内，老猫坐在椅子上，满嘴酒气地问：这就一张两米的床，怎么睡啊？不是大哥，你就别穷讲究了，行不？麒麟无语地回应：在这种情况下，有个地方住就不错了。咱仨挤一挤得了呗。我不习惯挤啊。老猫吸了口电子烟，秦宇胡乱地脱掉衣服，哐当一声躺在床上骂道，你这个大傻叉也太能装逼了，又不是你非要跟我睡一张床的时候了是吧？算了，我不跟你们挤了，我找个地儿去。你干啥去啊？麒麟有些好奇。上哪儿找地方去啊？你俩刚才没发现吗？可可有点喝多了，而且这姑娘有点孤独，我整点酒开导开导她啊。老猫已经有点抑制不住内心的火热了。你快拉倒吧你。秦宇无语地躺在床上，别跑骚了行吗？况且你不说了吗，你喜欢林建磊。不是，他看谁不喜欢。老猫夹着裤裆关上门就走了。哎，你俩睡吧睡吧啊。麒麟躺在床上皱眉问，这二愣子不会给可可整急眼了吧？老猫有分寸的，没事。秦宇一翻身，伸手搭在麒麟的小腹上。老弟啊，你往我这边靠一靠，我有点冷。麒麟一愣，啊，啥意思啊？有个成语叫后门别棍儿，听过吗？你给我滚一边去。麒麟一把就推开了秦宇。这他妈什么人呀，我还带着伤的你都不放过。半个小时后，十宿大院的灯光暗淡，各个房间里的人也基本都睡了。老猫拿了点酒菜，轻敲了敲可可的房门。睡了没啊？过了一小会儿，可可头上缠着粉色手巾，穿着厚厚的睡衣打开门，目光呆愣地看着老猫。你干嘛？这酒还是没喝透，而且我觉得合作方式可能也存在一些漏洞。老猫上下打量了一下可可，
要不再聊聊？可可怔了一下，也瞧了瞧老猫的面容，突然一笑，行啊，那你进来吧。老猫听到这话心都快酥了，立马迈步进屋，用屁股顶上门。哎，妹妹，我跟你讲啊，我从一开始见着你就觉得你比男人还豪爽，而且特别会做生意。你先坐一下啊，我去卫生间弄一下东西。哎，好好，你去你去。老猫连连点头，可可穿着拖鞋走到卫生间门口，回头又问，哎，天挺冷的，你又在我仓库窝了好几天了，你要不要洗个澡啊？有热水的。啊？老猫听到这话瞬间懵逼了，小心脏扑通扑通的跳了起来。可可笑着又问，你看着我干嘛呀？洗不洗啊？这好吗？老猫站起身，动作利落地脱掉了外套。哎呦，江湖儿女不拘小节，你去洗吧，一会儿咱俩好好喝一会儿。可可看着老猫俏脸略显红润地说道，其实我也挺佩服你的。佩服我啥呀？老猫自己可能都想不通。你爷们儿啊，在我那儿的时候真是一点都没慌，这些年我跟家里做生意也见了不少人了，但你这样的真少。老猫听完这话热血沸腾，失手脱掉里边的毛衣，夹着裤裆就冲进了没有淋浴喷头的卫生间。哎，妹妹你稍等一会儿啊，一会儿我好好给你讲讲哥的过去啊。可可撇了撇小嘴，弯腰就坐在了破旧的沙发上，低头看起了书。老猫进了卫生间，重新在木桶内倒了水之后，就急匆匆地搓起了身子，洗得那叫一个认真的。